网友们，这个傻鸟啊，才50几岁罢了啊，有手有腳，唔去做工，連網賣都不要去做，就是在網絡做乞丐，討星星，他很領夠力的，他很不要臉的，沒有送我星星的，送我星星呢，打賞我星星，我可以做本呢。你們看哦，你們是不是縱容這些的人不去做工，食到肥屍大隻，吐屎耶耶？你們昨天沒有看到嗎？拉布條的地方，哇，那個肚子啊，差唔多就嚟愛生咁樣啦，食到肥屍大隻。為什麼？除開食同瞓，開直播，拿 Facebook 流量錢，他還可以去做工咩？你們想一想咯，大家庭，你們開始醒醒了，你們要看他的直播是可以的，看他表演，看他吹到自己呢吉林無邪，吉林有料到，吹可以，但是呢不要把那些錢奉獻給他。